掉了没有关系，我们先看书。你看火车也还可以载汽车，有没有小汽车？我们先每一页都把它翻开，因为我们第一次看。妈妈，这个破了。这个不是破，那是窗户。这个破了。那是窗户。那是窗户。这个窗户怎么破了？你说没有玻璃是不是？因为它是书啊，它让你掀开啊。然后我们把每一页都打开，每一页都打开看看。哇，好多啊！你看，这是介绍火车为什么会动。好，那我们来翻页。这一页是讲火车，那再来呢？讲火车哦。再来是讲各式各样的卡车。第一台是什么？垃圾车。你要不要看一下垃圾车？这里可以掀开，它可以掀开2页。哇，你看里面载好多垃圾，有没有？然后这里又可以正台打开，让你看到垃圾车把垃圾载去哪里？再去回收厂或者是掩埋场，有没有？这个洞也是要让你看有没有窗户，对不对？然后这是什么？这是在卡车的，在动物卡车的。哇，你看还有羊咩咩，有没有？然后这个是在什么？在水果卡车的。哇，他们要再去动物园呢。你看，哇，要摘香蕉去喂猴子啊，有没有？你看，好棒啊，好多种啊！这个叫露营车，这个我们台湾很少，这个美国好多啊。你看，他们在车上就可以睡觉，他们开这台车就可以去露营，还可以在那边烤肉、煮东西耶。好，这里还没有看呢，这叫你看这个卡车一样可以打开，有没有？哇，篷布卡车，你看这个都可以掀2个耶，好好看。哇，妈妈有没有跟你说十字是什么？这个就是医药，不是叉叉，是医药用的啊，就是他们载药啊，再去给需要的人啊。然后这个是扫街车，你看它前面会把街道扫得很干净，有没有？哇，好多种。再来看飞机，你最喜欢的，对不对？哇，双层，坐上面有坐下面的，这个门啊，他们在排队要上厕所啦，有没有？我们坐飞机的时候是不是都有排队上厕所？你看好多空服员啊，什么那些姐姐啊、阿姨啊，在准备要送吃的啊。哇，动物也可以搭飞机耶，他们坐在下面。那你要不要看一下你的行李在哪里？在这里吗？啊，在这里，行李在这里。行李。对。这是什么？轮子哎！你看飞机飞起来，轮子要收起来。那我们来看开飞机的机长在哪里？在最前面呢。那个谁？副机长。副机长在对，要有2个人才安全啊！万一有一个不舒服还是睡觉，他们才可以轮流啊。这是头等舱，最贵的，坐最前面。然后你看，这是塔台，这是指挥飞机的地方，有没有？然后这是引擎。你看我们之前坐飞机的时候，你有没有看到外面有翅膀？我们看到的就是这个，有火，你记不记得？记得。所以它叫喷射引擎。农用车哎，你看这叫牵引机，这在松土的，有没有？让爸爸翻开看看，好大一页。有没有？它在松土，松完土以后才可以种东西呀。那这个嘞，这是一个棚子，里面停好多车子哦。那这个，这是收割机，哇！你看它开过去就把稻子都收割了，对不对？可以收割小麦，可以收割稻子，就倒到卡车里。这是什么？推土机有没有？你看他在推土，开推土机的阿伯。好，来，那这个呢？你看他怎么推？推了以后把它举起来，哎，哇，好棒！这个叫钻孔机，你看它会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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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咚，就是你说最吵的那个。好，给你开，有没有？哇，在地上钻一个洞。这个挖土机，你最喜欢的挖土机。哇，你看怪手挖，倒到卡车里，有没有？好，再来是什么？再来是赛车。再来是什么？赛车就是专门设计来让大家比赛的车，然后可以开得很快。所以你看它很矮，才可以跑得快。然后小小一台，有没有？里面还戴安全帽，为什么？因为它开很快，还要穿防护衣，因为很危险，它常常会撞车。有没有？
撞车哦。对啊，因为他比赛在赛车开很快啊，然后有比赛摩托车的啊，这个也是赛车，你看好多种赛车。这个你要不要翻翻看？不要，不要，赛车你不喜欢哦。那我们最后看一下这个赛车，你看他们比赛到一半啊，大家都要靠过来帮他干什么？帮他维修，有没有？好像我们车子在保养，你看轮胎的看轮胎，加油的加油，有没有？修理的修理，然后你看他就说谢谢大家，有没有？你看那个司机，那我们先看看他们做什么事情，有没有？你看换轮胎，开始换，哇，加油！然后过没有多久，车子又可以开回去比赛了。好，我们再看，哇，游轮呢，好大一台游轮，慢慢都打开看看。他们都在船舱里面玩呢。你看游轮上面还有游泳池哎，每一个都可以打开看，还有吃饭的餐厅，对不对？还有吃饭的餐厅，哪里？吃饭的餐厅有啊，这个妈妈有看到这里啊，吃饭的餐厅呢。然后你看。哇，你看还可以跳舞哎，还可以看表演哎，有没有？然后这是停直升机的地方哎，你看直升机在这里，你要不要掀一下直升机？这里，这边，看看直升机打开有什么？哇，直升机可以载有没有载人上啊？它就停在这里了，你看，有没有？停在这里了，有没有？发现。等一下，你还有这里还没看，这里还没看，这个就是开船的船长室啊。有没有跟刚才机长一样啊？这里嘞，这个是会来帮游轮补那个运输燃料的，有没有？翻页翻那么快哦！好哇，这里你最喜欢的救护车，这个可以2层的，你看，哇，它车上载好多东西哦，有没有？就是等一下那个消防员啊，他们要去救火要用的工具，这个还可以打开，打开快点，看他们怎么救火。哇，他们怎么救火？云梯车升上来，喷水有没有？上面喷，下面也喷。然后你看，他们把呛到的人救出来了，有没有？包毯子。然后呢，要不要救护车？救护车要把受伤的人送到医院，有没有？你看担架是不是？然后先这里，哇，你看救护车里面是这样子哎，有没有？做担架，对不对？担架上面。我们看警察车，这一台是警察车，你掀开看看有什么？警察在抓坏人呢，有没有？是谁？小偷吧？小偷，或者是强盗？强盗是什么？小偷就是趁你不注意的时候把你的东西偷走啊。强盗就是你已经知道他要偷你的东西了，他还硬偷，那就叫强盗啊，所以叫抢。所以妈妈跟你说不可以抢东西，你就变强盗啦，这样懂吗？好，那我们看完喽。